奧沙利文一桿2傳組合球順利上手，導播很及時給出黑球的情況，第一桿運氣不錯，沒有擋住下球線路。大家好，這是最新的比賽，2026年世錦賽正賽首輪，奧沙利文對陣賀國強。賀國強是首次打進克魯斯堡，他在資格賽的審判輪中擊敗了利索夫斯基。這是火箭連續第34次出戰克魯斯堡，奧沙利文堪稱是世錦賽上行走的記錄儀，每一次出場，每一場比賽，甚至是每一局勝利，都是紀錄的延伸。很多選手對於打進世錦賽正賽都是夢寐以求，更不要說最後的冠軍了。而火箭已經是拿了7個世錦賽冠軍，甚至有望拿到第8個。32, 33. $41. 49. 56. 导播及時給了火箭的出桿時間，才14秒，簡直是快到起飛。火箭因為在玉山公開賽上逆天表現，甚至還打出了超神的單桿153分，因此他在世錦賽上的奪冠賠率高居第3位，僅次於趙心童和特魯姆普。66. 67. 72. O'Sullivan 72. 下面來看第2局。這局火箭通過零敲碎帶，已經手握30加的分數。這個時候再次獲得上手，該局的懸念已經是不大了。7. 13. 18. 19. 26. 33. 已經是超分拿下了，因為上手时已經有30加的分數，這一局即便最後完成清台，分數也不夠破百。47. 55.
63.75. $79. $84. $90. 下面来看第3局。绿球打走，霍国强给火箭安排上一杆斯诺克。此时强哥分数领先，而且粉球还在库边，局面对他有利一些。Foul. Ronnie O'Sullivan 4. Free ball. It's a push. It's a push shot. Ground ball. Three. 漂亮！一脚顺势把边库的粉球给推了出来，整个局面瞬間盤活。贺國強剛才一個不應該的連擊犯規，而且還送了一個自由球，這局真的是虧了。15. 下面來看第4局。1. Six. 7. 火箭順勢叫到黑球點位旁邊的兩側，先把這壘打掉後，可以考慮黑球復位，這樣左右兩側的進球線路就暢通無阻。13. 20. 21. 在世錦賽開賽前會有一個媒體日，台聯要求前16的選手都必須參加。但是當天火箭和小特都冒着被批評和罰款的風險，兩人都沒有參加媒體日。最終台聯對他們做出了每人250英鎊的罰款。於是球迷紛紛調侃，這兩250活該。36. 其實經過分析，火箭和小特當時都身在沙特，不是趕不回來，也不是不想回來，可能更多的還是出於撈金和避稅。44. 45.
52. $59. 60. 67. 已经是超分了，这个局面处理得很丝滑，从哪裡過渡，然後從什麼位置進行拆解，火箭的大腦一掃而過，就已經有了方案，而且可以控制母球精準地執行自己的想法，所以整個球形處理得很流暢。83. 89. 90. 97. 98. 飞球收下，完成破百，這是火箭本屆比賽的第一桿，也是他個人職業生涯的第1326桿，可以說每一桿都是一個紀錄的誕生。113. 下面來看第6局。賀國強翻進紅球，但踩球角度不理想，這桿已經無法進攻，只能防守。Hugo Chang, 8. Thank you. Nice， 連續的硬核準度，賀國強也是趕緊回頭算分。現在兩人相差23，台面剩餘22，剛好超了1分。沒有問題，憑借連續硬核的準度，終於是搶下一局。下面來看第8局。Nice， 奧沙利文一桿連翻帶手的操作，順利完成上手。本場比賽，火箭的遠台準度在線，總體狀態而言還算不錯。在第7局的時候，賀國強終於是打出一個單桿77分，單桿制勝拿下，比分來到2-6。6. 這場比賽，賀國強給球迷的最大感覺就是準度不錯，但連續得分能力不足。或許是因為首次打進克魯斯堡，多少還是有些緊張。12.
13. 20. 27. 34. 火箭金刚巧妙地打了一個站點，他對於球形的理解和簡化真的是到了出神入化的地步，而且可以通過細膩的控球，把所有的想法都變為現實。41. 48. 55. 62. 已經是超分了。火箭最終第一階段的比分將定格在7-2，距離晉級也只有一小步。本屆世錦賽到目前為止，所有前16種子選手全部晉級，只有墨菲被范振一拖到了9-9決勝局，而且魔術師是在最後時刻才完成了超硬核的逆轉絕殺。范振一有些可惜，決勝局領先並且球形不好的情況下被逆轉翻盤，遺憾出局。74. 75. 80. 81. 86. 好了，本期视頻就到這裡，我是看台說的紅鳳，各位小夥伴記得點讚關注哦。